下面的题目也是叫做根据实验结果判断活性氮，那它并不是一个确实的金属什么钠钾镁啊，而是 ABC 啊，然后把它的反应写给你看啊，请问你谁的活性大谁的活性小啊，排下次序啊，然后还可以衍生出一些别的问题啊，比如说安定不安定啊，好的氧化剂还原剂那再说了。那我们就看到谁的谁大谁小，C 加 AO 变成 CO 加 A， 表示活性是 C 大于 A， 所以才可以把 A 从 AO 中置换出来。然后 A 加 BO 变成 AO 加 B， 就表示 A 的活性大于 B， 那三个串一起就叫做 C 大于 A 大于 B， 所以我们答案就选了叫做 C，OK 吗 ？OK， 下一个啊，一样给这些反应。请问你谁的活性大谁的活性小的排次序，这是另外一种叫做根据实验结果判断活性大小啊，请问你如何呢？帅哥美女，帅哥叫做三六有吗？没有，三二，三十二，二 B， 请坐。你答案选的叫做 B， 2 B。C 加 AO 变成 CO 加 A， 就表示活性是 C 大于 A。C 加 BO 没有反应，就表示 B 的活性大于 C， 所以 B 会大于 C，C 会大于 A， 所以答案选 B，B 大于 C 大于 A。好，根据实验结果判断活性大小。好，这个也是一样，但是这个时候就有一个确确实实的碳啊、铅啊什么之类的铜啊，但是呢想法跟刚才基本上是一样的，它只是不是用燃烧啊，什么容易燃烧不容易燃烧，但是一样叫做根据实验结果判断活性大小。来，我们找可爱小女生，可爱小女生叫做二号，猪，请坐。他其实不会用那个违反事实的反应去写，所以你用背的也可以知道什么甲盖那边你背完也知道谁大谁小。因为碳加氧化铅可以变成铅加二氧化碳，所以活性是碳大于铅。因为铜加氧化铅没反应，所以表示铅会大于铜。所以有碳大于铅大于铜，所以我们答案就选择猪。以上又是另外一种的根据实验结果来判断活性大小的题目。OK。